压碎了，我一直有那些可能石头啥子后来最多5多搞定。田地的生命都好得多，我跟你说。工人好像没人。真的嘛，你恁个上来看嘛，包括你们现在目前没停那个哈，别包括我那个车从那儿走上来，理论上就你这个推个车那么长，我啷个能够上得了那个秤？是不是？现在你们又把它那点又把它小了，本来都快1个人抬上去，所以你现在越行越窄，我的车只有往那边越摆，只有才能够上来到那个正道，毕竟那个货箱也嘛16-17米。相当于那个宽那个，你可以那以后呢，在我的车子，我的后箱，我跟你说，只要入到那3米1半了哈，我的自由行可以往那个来。下午好。咋么手啊？我是那个网上那时候因为你们在盖的时候，我认为是看那种家的。人家热的，看得到还舒服。是的嘛，今年个来挣200万嘛，明年个挣5个万的情况下，很是的都把6个万的那个改，对得行，否则刀切吃力的。慢慢来嘛。不是，你光是的长的上哈，这个开一个一样都没得了，我觉得没得啥子。你们老板还把这沙包给他磕到抓车上去，然后我看人了。不能漏那些东西，危险工具。开个玩笑有啥子哦？我们又不是。给你们看下那边的安装机器，还早得很。陈哥，手老帅哥，挥手老帅哥。那个到底是说堂。磕到抓车上。你们的。他们拿那种刀。他买得有把我们捞起去跟他磨干的的吧？利得很噻。利得很，我们捞起磨干的吧？永福自信你私信我吧。是永浩有。哎。永浩有那个刀。有。别个刚刚说他买的。跟我们那个一样的，跟我们那个一个铁匠买的。哎，可能有个他就边上，哎，我来这边去。现在在做架子。还早啊，好热，你看我汗水。国庆都还要弄，早。陈哥，这个输送带往前面挪了可能1.5，因为之前输送带太短了嘛，你看嘛。然后这边就是墙壁。一车都没打。不用等着我，让他们自己比赛吧，不用管我。不会，这个是朋友的，然后我拿过来试一下，又不用钱，怎么会上当呢？我到时候还回去就行了。意思是叫我去垫底的哟，谢谢三少爷。那个，他没人气，人来的是人来，你是非要看大竹子吧？没有竹子打，在弄机器。还早，全部都要改。不是台式的，是盘式的，不是台式的。
车道都是的，我们这边的出来就他那个，这边的他那个跟他固定的，他们得要外面的上去，中一个啊，9罗时长。可能不光是比老公的。高升还好吧，可能不是很远。江波生意不好。给你最近，我给你们看。没有下雨。陈哥没有，我只是改一下，打起太恼火了。自己设计啊，还需要谁设计？它那个欲望和那个主要是取决于长的问题噻。有时候它不按你那种情况下，那个机器真的那个大。你难得一来就跟那拖着嘛，还在一大在那个上网。你觉得那个文章写完是那个上网以后那个拖地方，它那个起码是那个，那是文章的，它是必须的了嘛。小锤锤呢？啊，换得到。我就是在考虑不是这个机器。你在哪个啊？来看在哪个地方啊？你这没在机器。哎，书上在里头。